交的金毛，在沉睡的时候是谁也叫不醒的，除非主人发出这样的召唤。吃完鸡，不带你出去玩去，哪个呀？你不张我睡觉。哼，骗子。短腿柯基长相可爱，但千万别被他的外表所蒙蔽，因为他也有一颗傲娇的心。希望大大跟我一陶醉。一言不合就瞪眼儿，如此傲娇，你让哈士奇如何自处？哈士奇的傲娇气质是与生俱来的，不信你看。如此傲娇的哈士奇，今天又会给主人怎样的脸色呢？出去玩，出去玩，主人快带我出去玩。什么？你还在玩手机？二哈的傲娇，凡人果然不懂。